大哥，你怎么背这么大的冰箱？你要去哪里啊？兄弟，我奶奶冰箱坏了，今天赶节，我背冰箱去镇上修，现在准备回家。大哥，那你怎么不坐个车？你走路要走多久的时间才能到家？师傅，我奶奶给我修冰箱的钱都修完了，现在我没有钱了，我只能走路回家。啊，这样子啊，大哥，你家在哪里啊？你这里去远不远啊？要不我送你过去吧？师傅，我家在黑桃湾那边，我这里过去的话还有10多公里呢，我脚又不方便，我走路的话估计要走30个小时才到。黑桃湾啊，大哥，我刚好去黑桃湾那边拉点货，要不我带你过去吧？师傅，不用了，从这里去黑桃湾那里大概还有10多公里，需要花好多油钱的，我还是慢慢走路吧，我没有钱。大哥，没事的，我有心拉点，我就不会收你的油钱。你让开点，我下来给你开车门。兄弟，太感谢你了。慢点啊，大哥。慢点啊。慢点啊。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？这位师傅说的对吗？我觉得做事最好。这一下我开断了好，谢谢大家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？红尘谁有今生轮回，今世好情又该为谁醉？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？红尘谁有今生轮回，今世好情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做的对吗？如果觉得我做的对的话，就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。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？红尘谁有今生轮回？小姑娘，请问一下这里哪里有商场？大哥，你走错方向了，从这边过去是农村，你要往这边走，这边去街上就有超市。小姑娘，原来走反了，我去商场去买点东西，去我舅舅家。大哥，我刚好也要去街上，要不你跟我一起过去吧？小姑娘，那你去街上干什么呀？大哥，我背了一些玉米和土豆，准备去街上卖。我爷爷奶奶身体不好了，去买点东西，给他们买点补品。小姑娘，土豆和玉米啊，要不你给我看一下吧。好的，大哥，来，我先分下来给你看一下。我感到充满我的伤
谁能预料未来茫茫漫长，你在何方？笑容大哥，可是我没有秤啊，这些东西我也不知道要卖多少钱。去街上都是秤，旁边阿姨的秤帮我称的。你看一下这里东西值多少钱吧。我和你一样小姑娘，那你这个玉米和土豆要卖多少钱一斤啊？我这个玉米和土豆都是自己种的，玉米是1.5块一斤，然后土豆是2块钱一斤。哪怕有风浪，风雨之后才会小姑娘，那要不我给你买了吧？我看一下好不好？一样的善良，一样大哥，这里可能有20来斤，你给我40块钱就好了。好的，小姑娘。伸出翅膀，长出了希望，所有的付出只因爱的力量。小姑娘，好的，谢谢你啊，大哥，我都不用去街上了。小姑娘，我有点渴，我可不可以去你家喝点水啊？可以啊，大哥，来，那我先把这个背起来吧，然后等一下去那边之后，实在是太感谢你了，小姑娘。没关系的，大哥，我还要谢谢你呢。谁能忘记过去一我路的钱在我家翻过都翻不到了。好，有没有钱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做的对吗？觉得我做的对的话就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。这边，这边，快来救救我！这边，不是在这里啊！这边，这个是拉肥的，摔在这里了，从我上面下土刚才拉中了，刹车失灵了，就摔在这里了。我从上面那个拉路下来的。大哥，你怎么不小心点啊？对哦。你上哪里没有？压一点痛，快把东西给我拿开，我回家。好的，大哥，你忍一下，我现在给你把东西挪开。来，别在这边来好辛苦了，要是不遇到你们两个话，我要这个什么时候啊？没事吧？你过去。跳着鼓，别说脚有点痛。来吧，我扶到一下。我车。哎，不要说了，来，你人又没有事。没事，就是脚有点痛。来，大风小心，来。我心繁华，不复为谁而倾诉。来，先把东西拿开啊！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啊？我从那里摔下来，你说没有？对。哎呦，来，太不小心了！经传了，谢谢你们好心大哥了。大哥，没事，你下次开车一定要小心一点啊，这样子太危险了。太感谢你了，美女。要是今天不是你的话，我要被压在这里压到很久啊。就好，太谢谢你们两个了。亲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这个美女和这个大哥做的对吗？如果觉得他做的对的话，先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。有没有人啊？救救我啊！你没事吧，大哥？一个人你没事吧？跳着孤单的我来帮你打柴啊！
许是有交集，我们还在路上，没有人能诉说。也许我只能沉默。大哥，下这么大的雨，你背着个人要去哪里啊？兄弟，我老婆生病了，我现在要背她去医院看病。大哥，你们要去哪个医院啊？师弟，我们要去县城医院。大哥，从这儿去县城医院还要20多公里啊！你们怎么不坐个车？怎么走路啊？兄弟，没办法呀，我医药费都是借的，我没钱坐车啊。大哥，你太不容易了，我也要去县城那边，我甚至带你过去。兄弟，不用了，我又没钱给你路费，我现在要赶去医院，等一下医院关门了。大哥，你等一下，我有心拉你，我就不要你的油钱，你就爱我上车吧，不然你们要走到什么时候？兄弟，那太感谢你了，你是个好人啊，谢谢你啊。大哥，没关系，每个人都有困难的时候，你让开点，我下来给你开车门啊。慢点啊，谢谢你兄弟啊，谢谢。慢点啊，太感谢你了，要是没有你，我们到天黑都到不了的。你们亲爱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做的对吗？如果觉得我做的对的话，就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。我和你之间能有谁坐好啊，兄弟们。啊，谢谢你们。哎呀，感谢你啊，小兄弟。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？小兄弟，你背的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要去哪里啊？师傅，这是打草机，我奶奶的打草机坏了，回去修好。兄弟，你来背吧。你背这么多东西，怎么不坐车啊？师傅，我奶奶有70、80岁了，他们没有钱，我拿我读书的钱节约一点，去给他们修这个打草机。兄弟，你太不容易了，你打算去哪里修？我从这里去新长修，走路要7、8个小时，有10多公里。哎，小伙子，我正好要去新城那边办点事情，我顺便带你过去吧。师傅，太感谢你了，我这个钱只够修机子，不够坐车，我还是走路吧。小兄弟，我有心拉你，我怎么会收你的钱呢？要顺路，带我一起过去吧，要不然你要走到什么时候？师傅，那太感谢你了，谢谢你啊！哎，小兄弟，每个人都有困难的时候，该帮一把的时候就帮一把。还是你的心，我和你之间能有谁有谁输？只有奈何桥此别亦无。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？你们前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说的对的话，我来支持一下。红尘虽有，只剩轮回。几时抛去又为谁在意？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？多情醉，风大叔，你带着个小姑娘在这里，怎么哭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师傅，
我姑娘考到大学了，我没有钱给她读书。开始。小姑娘，大叔你们不要哭了，快起来了，快起来了，你们不要哭了。大哥，我真的不想读了，我们家里条件太差了，考上了清华也没用，供不起我。大叔，你们两个怎么这么可怜啊？还考清华大学了，来这是我一点心意，来你拿着去，你拿考的。这钱我不要啊，大哥。没事没事，你拿着吧。赶紧睡哥，太谢谢你了，大哥。这个钱我不会白拿的，我一定会好好上学。等我出来了，我一定好好报答你。小姑娘，我有钱拿给你们，我就不要你的报酬，拿着去读书吧。我一定会好好上学的。送你们过去嘛。你是否已看见那满口的白发？你是否太感谢你了，好心人。的马来牵挂？小姑娘，大叔，那我就把她送到后备箱了啊。转身就是一辈子，你还等个啥？子与孝儿亲母带，千万可别忘了。抽点空马常回家，陪陪爹和妈。听老人讲讲那过去，如果觉得我做的对的话，就对我一下。还有我祝所有高考学子。你坐好啊。有没有人啊？哎呀，有！你怎么了？大兄弟，我扶一下。啊！你人没事吧？没事，有人没事吧？有人没事吧？没事。爹，我的手机摔到那边去了，你帮我捡过来好不好？好的哥，我去帮你捡回来啊！你坐好啊，快去吧。你这么爱钱，现在女生可真好看。哎呦，来，看看你手机。谢谢你啊，大兄弟。那我走了哥，快去吧。你慢点啊。快去吧。啊！我手机了，没钱了。大哥，我明明是放在这里的。我不知道，这手机是我的。那明明是我的。什么是你的手机啊？别人就是我的手机。是我的，我明明放在里面的。我刚才去街上买了，我准备回家的。见我这里想骗我是不是？没有。我操，这个手机钱分明是我的。小伙子，这手机都是我的。我刚刚把它放在这里。你待会儿我会打你啊！什么情况？大哥，他把我的手机偷走了，他把我弄摔在这里。现在他说这手机是他的。你看一下，这手机是你的吗？对。这钱也是你的？嗯。小兄弟，这也是你的吗？
对，是我的，我刚刚放在这里，他给我拿走去的。你说这个也是你的？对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这一幕你们都看得清清楚楚的。如果你们觉得这个钱和手机是这位小伙子的，你们就旁边这一排，你们就支持一下。如果你们不支持的话，我只能把这手机给这位大哥的。本来就是我的嘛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们一定要给我作证啊！我看有多少人支持我的，谢谢大家。兄弟，你背这个冰箱要去哪里啊？大哥，我奶奶冰箱坏了，我今天给她背回家。兄弟，你奶奶有多大年纪了？有什么不懂的事啊？我奶奶有80多岁了，我去年坐车，我没钱，他们不拉我。那兄弟，你家住在哪里？哥，我家住在左港湾湾，从这里过去的话还要10公里才到家，我走路的话要走4、5个小时。小兄弟，左港湾湾，你走路要走到什么时候啊？天都快黑了，又下这么大的雨。大哥，没事的，我奶奶会来接我的，打着手电筒。小兄弟，你奶奶都这么大年纪了，走路来接你要走到什么时候啊？还是我送你过去吧。大哥，我不动，我没有钱。小兄弟，我有心拉你，我就不会收你的钱的，我一定会把你安全送到家的。谢谢大哥，我看我奶奶，谢谢大哥。不用客气，小兄弟，那你让一下，我给你开车门啊。快点，我都背不动了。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？红尘再没有今生轮回，今世好情又该为谁醉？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犯下情罪？红尘再没有今生轮回，今世好情又该为谁醉？你慢点，大哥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做的对吗？如果觉得我做的对的话，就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。谁是谁非，谁错谁对，谁又是为谁下情罪？红尘今世好情又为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阿姨救我！阿姨救我！救我！啊！救命！哎！救命！救命！你这个死茄子，哪里不走？你走在马路中间，挡我的路，快气死了！救救我吧，美女！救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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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小大哥救救我啊！这怎么回事？我摔在这里了，我帽子掉了。这帽子是你的吧？对，这帽子是我的。救我！哎，救我！今天遇到好心人了。太感谢你了！太感谢你了！你是怎么摔倒了？是不是有人推你啊？是怎么回事啊？大哥，我帽子不小心掉了，我去捡帽子就摔倒了。那你人有没有再受伤啊？哪里还受伤了没有啊？大哥，我人没事，就是行动不方便。谢谢你啊，今天。哦，没事啊，没事就好。那你家住在哪里啊？我送你一下吧。哥，我家就住在下面那个拐弯的那个地方。哦，就住在这下面是吧？那还挺近的，要不我送你一下吧？你等我一下啊。谢谢大哥。不用客气啊。大哥，我家就在那里了，快到了。哦，那快了，很近啊！太感谢你了，今天。你家到了，兄弟。对，大哥，我家就在这。今天太感谢你了。没事。那我就先走了啊！大哥，喝点水。不用，那我先走了啊！那你慢点。慢点啊！看有多少人支持大家，谢谢大家。臭娘们，老子盯你好久了，终于得手了。小妹妹醒醒，小妹妹醒醒，醒醒，小妹妹醒醒。我怎么在这里啊？刚刚这个坏子把你淋晕了。谢谢你啊，大哥。没事。没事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觉得我做的对吗？如果觉得我做的对的话，就支持一下。我看有多少人支持我的，谢谢大家。慢点。好。大哥，快来帮我一下！小伙子，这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这个我哥生病了。你要去哪里啊？我要拉着我哥去县城医院看病，哥。去县城啊？你怎么不包一个车拉过去啊？你这样拉到什么时候啊？师傅，我们这山区太偏僻了，没有车。我哥生病了，只能拉他走路。小弟，脸快点！哎呦，小伙子，你把你哥扶到我车上，我给你带到那个大路边，我要从那个大路边分路，我们不同路。不用了，师傅，我跟我哥看病的钱都是去借的，我们没有车费钱给你。你这样拖着他也不行啊，万一在路上发生什么意外就麻烦了。我不要你的钱，把他送上车，我带你到下面去吧。太感谢你了，师傅。不然我拉着我哥，我要走到什么时候啊？谢谢你。不用谢，不用谢，你赶紧点啊，赶紧啊！好，谢谢你。哎呀，来，把车门打开。上去，来上去。来，我拉上。来，你上去坐好，你先上去拿了啊。慢点啊，慢点，来脚放地，脚放地，对，慢点。慢点。
你慢点，我去把东西拿过去车上啊。你慢点啊。来吧，这个财物也给你带下去吧。好，谢谢哥了。你这财还是扔了吧？哥，我这个财我还带回去做饭的。再带回去吃饭是吧？对。谢谢了。来吧。来抬起来。你来回进去。你们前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刚才这个大哥做的对吗？如果觉得他做的对的话，就支持一下他。我看有多少人支持他的，感谢大家。慢点啊，哥，马上就到县城这边了。谢谢啦，师傅。